城市的渴望，这城市霓虹灯。

你是不是吃醋了？涂了唇膏，亲的是唇膏不、啊，不是我。里面也涂了。 怎么跪了？公主，臣真是越来越贪心了。明知不对，却情难自控。 你以前吃过臭豆腐啊？有，我们那儿多的是。这个肥肠也好吃，怎么样？鲜得很。嗯。多吃一点。公主，啊，腿脏了、哦 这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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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三、四、二八、二八、二九，啊啊啊！好了，十六、十七、十八，再来一个。 这是你我二人合婚的庚帖 都是我的聘礼，太傅。我知道，公主一直担心暮云会消失，所以今日只是下聘定亲。这封过书是我暮云愿意名为正娶公主的凭证。 只有等到公主的回帖，我们才能正式结为夫妻，白头偕老。我不知道如何才能打消公主的顾虑，但我愿意等。收下这封过书，是否成婚？何时成婚？ 一切选择权都在公主手上。和太傅在一起，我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爱，才第一次体会到两人彼此相爱的快乐。 惊喜啊！那些是聘礼，这是新年礼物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簪子啊？啊、哦，我并不知道，但是古礼，在宁朝。 这边请。 这簪子十分衬公主，公主可还喜欢？我很喜欢，谢谢太傅。其实我也有个礼物要给你。 这上面的平安结是我自己编的，可能编的不太好。这是我收过最珍贵的礼物，香囊亦是定情之物，我定会好好珍藏的。 成了一生的夙愿了。哎，你看，你就在那儿呢，廷州，我来看你了。 慕云，并非慕庭舟。没关系，我回来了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李练，我之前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庭舟现在就是这个样子，他已经忘了之前所有的事情。 哦、oh, 对，来给你介绍，这位是明威。明威，这是我的亲妹妹徐林。徐林可以说是庭州看着长大的，所以他对庭州的感情格外的深一些。你好，明威，我是徐林。 公主，我发誓，我真的不认识那个女人。我知道，穆廷洲认识的人，太傅一定是不认识的。但，这不代表你们的关系不存在。但我真的不知道。这件事情不怨太傅，跟你无关。这也是我最难过的地方。我好像。 又被小三了，但我谁也怨不了，只能怨自己。明问，呃，我是不是打扰到你们了？没事，你们你们先聊。陈章，什么事啊？呃，我就是想找你走走戏。 没关系，你们先聊。好，我跟你去走戏。太傅，我们回去再聊。好，走吧。 亲妹妹，为什么你和她不是同一个姓、啊、我的本名其实叫徐润。你听说过徐氏集团吗？大名鼎鼎的徐氏集团，我当然知道。徐氏集团的董事长徐修，就是我的父亲。我本来应该按照他的意愿去继承家族企业的，但是我很喜欢影视这个行当，我和廷州又是发小。 所以我就化名肖战，成为他的经纪人了。原来我不知道的事情还有这么多。要不，我陪你去吃个你喜欢吃的火锅，然后再看个电影，放松放松。太傅，咱们回去好好谈一谈。好。 都听公主的。哎，廷州，你们回来了。今天的菜可是我和赵毅一起做的，你快点尝尝我的手艺有没有进步、啊。做了这么多菜呀、啊！哥，你今天可是沾了廷州的光，你知道吗？是吗？赵姑姑。哎。为什么随便让一个陌生人进来？呃。 他，廷宙 <她 S 2>，你别责怪赵姨了，是我自己来的。我以前呢是你的服装造型师，你出席活动的造型都是由我负责的。你真的想不起来了？我和公主已经约好了，一会儿准备去吃火锅，请你立刻离开。太傅，她是我妹啊，我之前跟你说过的。我可以走。 但在走之前，不知明小姐能否给我十分钟的时间，我们聊一聊。莲莲，你要干什么？公主和他没什么好谈的。好，你可能还不知道，我们徐家和穆家是世交，我从小和庭州一起长大。 认识庭州这么多年，除我以外，他身边没有亲近的女性朋友。庭州很喜欢我，我们已经约定好，等我留学回来，就一起周游世界。可是现在我回来了。 他却忘了我们之间所有的承诺，徐小姐。如果真像你说的，你们之间有约定、有承诺，那他出事后，你在哪儿？为什么现在才出现？因为我哥觉得我的出现有可能会刺激庭州，所以让我暂时不要出现。 我哥已经和我说了，你留在庭州身边是为了给他治病，米小姐，我很感谢，这个时候你愿意挺身而出帮大家这个忙。但是恕我直言，这种治疗方式非常荒谬。对庭州来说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帮他找回记忆。可你的角色扮演不仅无法唤醒他，还会让他在那个虚拟的世界里越陷越深。 你和太夫的甜美时光，是剥夺了庭舟的人生才换来。你有想过庭舟的感受吗？